在一个炎热的夏日午后，小李和小陈正在宿舍里休息。小李注意到小陈每天都在洗头，而且似乎一天不止洗一次。他有些好奇，便向小陈询问了原因。小陈挠了挠头皮，无奈地解释道：哎，最近不知道怎么回事，我的头皮上总是能摸到小疙瘩，就像痘痘一样，有时还会有脓包，我经常忍不住去抠，有时都抠破了。我想着每天都洗头，头皮应该就干净了吧。小李听了小陈的苦恼，感同身受地点了点头。他记得自己的头皮上也曾出现过类似的问题，尤其在夏天出汗增多时更是难受。那么头皮里总是长疙瘩和脓包是怎么回事？警惕是4种疾病找上门。1. 脂溢性皮炎是一种常见的皮肤病，通常表现为头皮屑增多、头皮瘙痒和红斑等症状，在严重的情况下可能会出现脓包和结痂等现象。该病通常与遗传、饮食、生活习惯等因素有关。治疗方法包括使用抗真菌药物、保持头皮清洁和改变不良的生活习惯等。2. 毛囊炎是一种由细菌感染引起的皮肤病，通常表现为毛囊周围的红色丘疹和脓包。该病通常与不正确的剃须方式、不正确的清洁方式等因素有关。治疗方法包括使用抗生素药物、保持头皮清洁和避免刺激等。3. 真菌感染也是导致头皮长疙瘩和脓包的常见原因之一。常见的真菌包括马拉色菌、小孢子菌等，这些真菌可以在头皮上生长繁殖，引发头皮炎症，导致头皮出现红斑、瘙痒、鳞屑等症状，严重时还会出现脓包和结痂等现象。治疗方法包括使用抗真菌药物、保持头皮清洁等。4. 接触性皮炎是一种由过敏源引起的皮肤病，通常表现为皮肤上的红斑、肿胀和瘙痒等症状，在头皮上可能会出现脓包和结痂等现象。该病通常与接触过敏源有关，如染发剂、洗发水等。治疗方法包括避免接触过敏源、使用抗过敏药物和保持头皮清洁等。做好这4件事，你的头皮或许会喜欢。1. 注意局部卫生。当头皮出现脓包时，一定要保持局部卫生，定期洗头，使用温水清洗，避免使用刺激性强的洗头水，同时避免过度清洁，以防破坏头皮角质层，导致敏感和干燥。2. 避免熬夜。经常熬夜可能导致内分泌失调，导致皮肤出油、长痘等问题。为了保持头皮健康，应尽量少熬夜，保持健康的生活习惯和饮食习惯。3. 健康饮食。多吃蔬菜和水果，补充体内所需的维生素，增强体质，促进头发生长。同时，为了尽快治愈头皮问题，应采取抗真菌治疗措施，并保持清淡饮食。4. 保持好心情。保持好心情，心情开朗，可促进人体新陈代谢和内分泌协调，有利于身体健康。适度的运动和锻炼可以增强自身的抵抗力和免疫力。温馨提示：不管是哪种原因引起的，都别用手抠。当头皮上出现疙瘩或其他异常情况时，我们应特别注意，避免用手抓挠。手上常常携带着大量细菌，如果用手直接挠头皮，可能会引发细菌感染，甚至导致更严重的头皮问题。头皮屑增多，可以试试这6个方法。头皮屑增多的原因有哪些呢？在医学上，头皮屑称为头皮糠疹。如果是因为一些疾病如银屑病、脂溢性皮炎、头癣、石绵样糠疹、湿疹等发生在头皮上而导致头皮屑增多，要根据发病原因积极治疗。1. 正常情况下，出现头皮屑增多的原因有：头皮油脂分泌增多，导致头皮的正常寄生菌马拉色菌过度增殖。2. 饮食辛辣油腻，过度吸烟喝酒的人身体代谢失衡。3. 精神紧张，睡眠不足。4. 洗头次数过多。5. 染发剂、洗发水过敏等。怎么处理头皮屑增多呢？首先，1. 保持愉悦的心情。2. 每2到4天洗头一次，不可使用温度过高的水洗头。3. 勤洗枕巾，保持头发清洁。4. 可使用一些去屑类洗发剂，起到抑制头屑作用。效果不明显时，要换用酮康唑洗剂或二硫化稀洗剂。这2种药物能减少头皮的油脂分泌，止痒和去除鳞屑，但可能会导致头发过度干燥。5.
可以服用复合维生素 B 或维生素 B6，帮助身体组织利用氧气，促进皮肤、毛发组织的获氧量，去除或改善头皮屑。5条护发好习惯，发量越来越多。拥有一头柔软的头发不仅会让你感到快乐，也会给别人留下干净清爽的印象。浓密的头发让人感觉健康，充满阳光和活力。相反，稀疏并经常脱落，发际线后移严重的头发则容易显老。因此，在日常生活中，不仅要注意发型，还要注重头发的质量和数量。那么，如何日常做好护发，使发量越来越多呢？1. 避免过频洗头。为了追求漂亮或帅气的发型，很多人每天都选择洗头。然而，每天洗头对头皮有一定伤害，特别是长发女孩，每次洗头时都会掉很多头发。此外，频繁使用洗发水也会损伤头皮，长期下来会使发根受损，导致脆弱易断、掉发、脱发等问题。2. 选择优质洗发产品。选择温和且对头发有益处的洗发产品非常重要。在洗头时，可以考虑使用优质洗发水及优质白氧黑护色乳，实现自然黑色棕黑的发色效果。使用10到15次逐渐变黑，不异味且不伤皮肤，也没有副作用。它的变色原理是给白发补充流失的黑色素，使其恢复到正常范围，从而让头发健康有光泽。洗完头发后，用梳子梳理均匀，保持定型效果，晚上清洗即可。使用越多，对发质越有好处。3. 适度烫染。如今许多人对自己的发型要求更高，并且喜欢进行烫染处理。有些女孩甚至每2、3个月就换一次发型。尽管这样看起来很漂亮，但也存在一些缺点。烫染产品中含有大量化学物质，不仅对身体造成伤害，也会严重影响头发质量。因此，烫染频率应适中，以保护头发质量并避免化学物质对身体的伤害。4. 吹干至7、8成干。无论男女，在洗完头后通常会使用吹风机来吹干头发。虽然方便快捷，但电吹风的温度较高，长时间使用吹风机会带走头发上的水分，导致发质变得越来越干燥。因此，在吹干头发时，将其吹至7、8成干，剩余的水分可以自然晾干，这样对头发是一种保护。5. 选择柔软的梳子。梳子是我们每天都会用到的工具，许多女孩习惯性的把梳子放在包里，拿出来用于梳理头发。对于直发而言，使用什么样的梳子并没有太大关系，但对于卷发或干燥的头发来说，传统硬梳子很容易弄断头发，并可能刮伤头皮，进而引起掉发问题。因此，长发女孩有必要使用一些专业的梳子来整理湿发或卷曲的头发，这不仅能舒适造型，还能防止脱发。好了，以上就是今天分享的内容，记得点赞、订阅和分享，我们下次再见。记得关注再走哦。